多的发钱鼓励生娃。年轻人买账吗？越来越多地方推出生育补贴措施，鼓励生育。安徽省政府网站显示，9月27日至10月26日，安徽省人口与计划生育条例向公众征求意见。稍早前的7月28日，四川省攀枝花市公布关于促进人力资源聚集的16条政策措施，对按政策生育二、三孩的攀枝花户籍家庭，每月每孩发放500元育儿补贴金，直至孩子三岁。董玉正说，中央出台实施三孩生育政策及配套支持措施的决定以来，各地结合实际在积极探索创新思路，有的地方政府直接给予生育子女的家庭一定数额的经济补贴，有的地方正在延长生育假期，有的地方正在探索给生育子女父母一定的父母生育假期，有的地方正在探索扩大生育保险范围等等，大多是政府行为。